行了，肯定行，程老伯，你带着大娘他们赶快到林子里躲一躲。这里有我们这些老家伙的护卫他。不去，我已经是男子汉了，还要替去前线抬担架的大人们保护你们呢。哎呀，你得脚皮汗拿什么保护我们呢？哦，爷爷奶奶，你们在这块等一下，走，咱们再快点，快，拿篮子，小心点，小心点啊。快快快！喂，袁美女，下面一点。 哎呀！啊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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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
小兵哥，鬼子全死了。